这么多老鼠都是给我猫咪抓的吧？什么嘛，自己也是老鼠好不好？不信你自己看，快点去找开关吧，你已经成为了小老鼠，快去房间里找开关逃离房间，需要找到15个开关，要打开全部的门逃离这里。被大猫咪抓到会进笼子30秒哦。进笼子？我可是一只灵活的老鼠，怎么可能会进笼子？听说进笼子可危险了，骨头你一定要小心。还用提醒？我这么灵活的老鼠，当然有队友给我当挡箭牌啦。看他们追的，我趁机先去猫咪的卧室看看。这不是猫咪的卧室吗？怎么会有老鼠睡在上面啊？还挺舒服。不对，醒醒醒醒，别睡了，这床上肯定有什么老鼠药，不然不会诱惑其他的老鼠一直睡在这里。快起来，都快起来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算了，还是找钥匙重要，别抓我呀，他们在卧室呢，再抓我我就去偷瓜了。哎，这里的钥匙没有了。哎，这有个地下通道，前面也有箱子，肯定没人发现吧？不是吧，这是老鼠的陷阱。不是说我是最灵活的老鼠吗？怎么会第一个就被关进来了？小老鼠铁笼，我再也不要进来了。哎，天无绝人之路，这还有一个钥匙，再回到刚刚的陷阱，把没拿到的钥匙拿上。哼，这点小小的地刺唬不住我的。嘿嘿，这不就轻轻松松拿到了200钥匙了吗？这不会是仓库吧？怎么这么多东西？哎，这有个箱子，哇塞，不仅有钥匙还有蛋糕，我把蛋糕顺走应该不会被发现吧。哎，是登登吧，我请你吃蛋糕。哎呀，别客气，多吃点。哎，这谁呀？干嘛干嘛，你这臭老鼠都长这么大了还吃我的蛋糕，我这是给登登吃的，你看把他吓得营养不良了都。说谁营养不良呢，我不跟你玩了。哼，不识好人心，不要就不要，蛋糕我自己吃。啊，这是哪儿？不是吧，好黑啊，难道是我欺负了登登被猫咪抓到这里来了？不是吧，救命啊，有没有人啊？你说他能关几天呢？3天吧。不行吧，我觉得得3年吧。也是啊，关三年，关三年，关三年，你们有病吧？你才有病呢，你才有病呢，你才有病呢。啊，妈妈，他们欺负人。